好，那我们接续上一集吼，那个上集做到这里嘛，那我们现在下集要开始了吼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们那个现在还差什么？差这个角哦，还有上面这一根撞钟哦，这一根，我们只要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东西哈，我们只要把它做出来，就一个简单的闹钟就完成了哈。所以来，我们先做这个角，哦，来，这个角的话，我们看一下锥形哈，然后这有螺丝，这里有一个圆，所以我们用一个六角形，一个锥形，然后一个圆，就可以把这个角做出来了。先创一个锥形，哦，然后让它窄一点，往下再窄一点，然后因为我这个锥形我要的其实就是从这里到这里这一段而已，下面我不要，因为它这个那个锥形它里面的这个 cap 没办法去调整这种哦，我只要到这里这样子，它没办法调，所以我要用裁的，要用裁的要什么？用布偶，哦，用布偶一样啊，用布偶来裁就好了，所以我就拖拉一个方形用来裁它，哈，差不多抓到这里就好。好，创一个布偶，我这些都是重复动作啦。创的时候记住 Ctrl 拉着哈，Ctrl 点着，这样子它布偶会在它的附近的位置，不会创在中心点这样子。好，把它们两个抓进来放进去 ，OK， 我这一段就有了。好，这一段就有了。然后接着上面这一个螺丝哈，螺丝是六角形哈，六角形的话，我们这里没有六角形，那螺丝要怎么做？我们用这个圆柱体来做哈，一样哈，按住 Ctrl， 我选布偶，然后按住 Ctrl， 创一个圆柱形，然后把它放上去。先把它们两个拖下来一点哦，好，放上去，然后我们这边先不要中间这个接数，把它去掉，到1就好。然后这里我们就直接输入6，它就变成六角形了，就很简单。所以你要做螺丝的话，就是用圆柱体来做就可以了。你也可以给它倒角，给它一点点倒角。接着最后下面那个圆，圆就是圆了，很简单。Ctrl按住装一个圆，拉小一点，放下来。注意不要去拉的时候就拉一个轴就好。有同学都会就拉到别的轴就跑掉了，我们就拉一个轴就好，因为我们这一根就是上下错开的关系而已。所以你不要去拉到别的轴，你等于到时候你又对不上哦。OK， 那这样一只脚就做出来了。那做出来之后嘞，我等一下要旋转哦，会转一个倾斜的角度。那我需要让它的轴心在这里，哦，需要让它轴心在这里。那目前的话，这一个螺丝，它的轴心已经在我要的位置，差不多了。那其实我可以以它为负乘极，然后把它们两个丢进来，就以它为负乘极，包住它们就好，哦。所以我转它，它们也会跟着转，哦。那这样子我这个角就做好了。做好之后嘞，我是两只脚嘛，两只脚也是要跟这个钟一样要对称嘛。那我可以把它丢进来这个对称里面，记住哦，是对称乘极以下的第一个物件才有作用，所以我把它丢进这个空物件里面，用这个空物件去包住所有的零件，这样子我就可以全部都进射。如果我把它丢进来是这样子的话，
那我只有这个会进射，上面就不鸟我，因为上面这里是中的部分，所以我要全部都有，就全部丢进来哦。上面中的部分，下面角的部分，接着我用正视图去对，快一点，好，转一点角度，大概这样，然后往前一点，好像有点大吼，哦，大很多不是有点，没关系，很简单，选它缩放哈，直接缩就好了，这样看起来好像差不多，好，正视图对一下，再大一点点好了。然后再往边放一下，让它脚开一点，这样子可能会站得稳一点。OK， 这样子我们的脚就有了哈。再往后拖一点好了，好。然后最后上面这个撞钟跟这个上面这个也很简单哦，这个就不用对称了，这个就直接我们拉个 cube， 然后把它拉扁，我要先做这一条，所以我把它拉扁、拉短，放上来，放在两个钟的中间哈。不好对的话，用上视图去看，在中间没错。好，然后高度的话，用正视图去看，大概这样。那等一下我那只撞锤就在这个位置，这样子。所以撞锤的话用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对，圆柱。所以来 Ctrl 按住哈，我选它，然后 Ctrl 按住创圆柱，好 OK。然后我要横的话，我们来这边改变它的轴向，滑鼠滚轮滚一下，看看哪一个是对的。好，这个还可以，那我就这个轴向之后转90度，缩小，拉住黄色小点点就可以编辑哦。重复说，这些都重复说的啦吼。放上来，然后我可以给它一个倒角。OK， 小撞钟。最后上面这个提把哈，我们这里好像没有什么形状像那个提把哦，可是我们可以做一个简易版的啦，简易版的提把，我们用甜甜圈来做，我创一个甜甜圈，拉起来，然后我让它是朝上的哈，就是甜甜圈的洞口是朝前后，所以来找一下，好，这个洞口朝前后，细一点，宽一点，就刚好对到这个点就好了。然后它下面穿过去了嘛，哦，我们要的是只有这边到这边这样子的提把，我不要下面的。那它这个甜甜圈有一个功能哦 ，slice 就是切片呐、然后它预设是没有勾起来的。如果我们把它勾起来，哦，它就会变成这样子。我们看到它只有下半边，因为它这边可以调角度，它从0度到180度，哦，这里对它来讲应该是0度了，然后这里对它来讲应该是180度，所以它从0度涨到180度。那反正你不用管几度，你就拉就对了，你就拉看看，看它会变到哪里。我就要这样就好，哦，我就这两个拉看，你就知道，所见即所得。这样子我这个提把就出来了，你也可以让它再粗一点，哦，那这样子一个闹钟就完成了。那完成之后，我们要移动这个闹钟，不要每次都这样选，哦，一个复杂的拼凑的模型凑出来之后，
你就记住，我们再创一个空物件，这个空物件就是装这一个闹钟用的哦。那以后我们只要拉这个空物件，这个闹钟就整个一起动这样子。那我们这个空物件的话，我让它的坐标轴对在这里好了，对在角的地方，对在这个角的地方。然后中间的话是对在正中间，正中间，然后前后的话是对在这个角的地方这样。接着我把全部都丢进去，然后给这个空物件命一个名 ，CLOCK Clock， 这样子我们一个模型就做好了。你到时候收起来之后，你只会看到这里，里面的东西就除非要改，不然就不会再摊开了。哦，这样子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给它转一点角度，让它感觉是贴在地上的哈。如果你不知道地上在哪里，你可以看这个世界坐标轴，这里就是地上，所以我可以把它往上拖一点，然后对到之后，你就可以来对这条线，这样它就是刚刚好站在地上的角度。那这样子，我们一个简易版的闹钟就做出来了。来，换你们。我现在讲一下怎么上材质哈，怎么上色哈，怎么给它指定颜色，就是可能我参考这一个时钟的颜色给它上色哦。上色的话呢，基本上我们需要的是材质球。那材质球在哪里呢？材质球会有一个视窗叫材质球视窗。材质球视窗在哪里？在这里。这个就是材质球视窗，它现在空空的，因为我们预设打开这个档案的时候，它是没有材质球的，新的档案里面是没有材质球的。那如果我们要材质球的话呢，我们就在这个视窗这里点2下，快速的点2下，它就会创一颗材质球出来了，或者是说我们到这个 Create Materials 然后我看一下是哪一个New Default Material 这个啦，那它也是创材质球我习惯点2下，就不用再开了这样子，因为它材质球会有很多种，那我们基本上不会用到这一些其他的材质球了，我们这堂课就是用预设的材质球就好，预设材质球你们就已经会用到迷路了这样子所以我们用预设的就好。好，预设的它开了一颗材质球之后我们所有的 3D 里面，你只要看到有颜色，什么反光然后有透明的，像这个玻璃是透明的，有金属的或塑胶的这一种，都是调这个材质球去调出来的那我们怎么编辑材质球嘞？我们刚刚按2下创了材质球嘛，点2下，我们材质球的视窗就会跳出来了。那这个里面就是会有千变万化的东西藏在里面。我今天不摊开讲，我今天讲有打勾的这2个就好，它里面还有什么反光啊、发光啊、透明啊，然后雾气效果啊、凹凸效果啊，像这个也是另外一种透明效果就各种效果都在里面。那你只要勾起来，它就可以有那种效果出来这样子。那它预设的话是给了一个颜色跟这个 reflectance， 它是反射的意思那我们今天就是先大概玩一下这2个就好所以进来之后来 Color 点它之后，它会切换到我们右边这一个区块的视窗就会切换到 Color 的操作面板，点 Reflectance 它就会跳到反光的那个操作面板。那我们先看 Color 点进来之后，我们会看到这里熟悉的界面这个是色相明度彩度
色相明度彩度。它预设是灰色，你看到，它这是黑色到白色嘛，它预设是灰色，那如果我们要给它改个颜色，你就随便拉，它就有别的颜色出来了，这样子我们的材质球，我们在下面看到的跟在这里看到的，就是同一个检视啦，它只是这边大的让你看，编辑的时候看这个，然后你关掉之后，你可以来这边快速的认到我刚刚是哪一个材质球。那我们材质球也可以命名，在这个 Mate 这里点2下，我们就可以命名，那我可能叫 Color 01，或是说我是一个闹钟的颜色 Clock， 因为我的场景可能会有桌子啊、椅子啊，或是墙壁啊很多，那我可能用物件来命名，那可能你也会比较好找，这个可能叫 Clock 01，这样子。那你点开之后，这里也可以命名，这个栏位就是这个栏位，这里也可以命名，它其实可以编辑的方式有很多种啊，3D 软体都有很多种编辑的方式，都能达到同样的效果，这样子。好，就看你习惯哪一种。那我们拉了颜色之后，我们这里也可以调反光。反光的话，我们今天先看这个区块，这边有一些可以拉的你就随便拉看看，它就会有不同的反光的变化。像这个是反光的范围大小，看这个检视图，你就大概可以判断，反光你可以一小点的反光，那你就是把它拉小，然后你把它拉高、拉强，它就会变成一小点的反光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从强到弱之间的过渡，过渡。如果到这样就是没有过渡，平的、硬的。如果你让那个坡缓一点，那它的过渡就会缓一点，这样子。过渡就是从亮到暗的过渡。这样看得出来，亮到暗的过渡，这个检视都会给你看。然后这个是更宽的，就是直接跳过过渡，这一些。然后这个是强度，你把这个强度拉低，就完全没有反光了。那它这一种反光，预设给的这个反光是塑胶的反光，比较像我们用的那种塑胶玩具上面的反光，会比较像这一种。那它这边的检视是这样，黑色。那我们看的话是要看这个，就是这种反光套到我们原本这个颜色上面之后，它会长这样，然后这个勾勾如果勾掉的话，它就会真的只剩下这样子，就是我可以要颜色，我也可以不要颜色，或者说我可以要反光，我也可以不要反光，我只要勾起来，它的最终呈现就是我们这些效果的叠加，就是在这一个上面这样子。材质球的大概原理就是这样。那我们今天这个闹钟它是金属面嘛，金属面，我先拉一个这个颜色，就是类似铜色，铜的颜色好了。如果我们要这种金属反光的效果来，我先把它指定上去。我先说一下指定怎么指定很简单，我们只要把材质球拉过来，然后看我们要指定在哪个物件上面。你们看我的滑鼠移过来的时候，是不是有白线出现了？白色的轮廓线出现了，有没有？这个白色轮廓线就是它判断说，这是一国的，它就会自动变成这个白色轮廓线这样子。那我如果在它有有出现轮廓线的地方放开，材质就上去了，颜色就上去了像这个一样，拖放就上去了。来这个拖放就上去了这个是第一种指定的方法，或者是说我们可以把这里展开展开之后，来我们来找一下它在哪里。我把它展开我都展开，文字先不要展开，文字太多。好，你会看到我们的物件后面有的后面就有这个材质球的标签了，有没有？
这个材质球的标签就已经在后面，就表示说我这个物件已经被指定材质了。哦，那我这个材质球，我可以在这里的地方，我也可以直接这样拖过来，或是我这个文字在这里，这里都是文字，我可以单独拖给文字，或者我直接拖给这个布偶。哦，它就不同的层级，它就会不同的指定。你指定给它的副层级，它的子层级就会全部被指定。如果你只单独指定子层级的话，只有子层级会有颜色，它的副层级就没有。这样子，这个是材质球的层级关系。那如果我不要这个材质球了，我就选它，然后 backspace 删掉就好了，删掉就好了。所以它的 C4D 最方便的地方就是它的材质指定，而且你可以很快的在看一下这里的这里加，很快的在我们的这个 Object 视窗里面，你就可以看到哦，谁有材质球，谁没有材质球，谁是哪一个材质球，你在这边都可以看得到，这样子。那我先把这个绿色先拖过来，然后我要给我看一下给谁，中的地方嘛，角的地方，这边几乎都是齁。那我看我懒惰一点，我直接给这个 clock， 有没有 ？clock 就是他们最上层，所以我现在全部都有，我只要给一颗就好了，一颗全部有，你就不用一个一个拖这样子。然后如果我文字需要其他颜色，没关系，我再创一个材质球，点2下再创一个，然后我叫 number 好了。然后文字我可能要黑色，所以我在颜色编辑这里黑色，然后我 number 在这里哦，拖过来，这样我的文字就会是黑色，其他都还是绿色，哦，这样子，哦，看我，然后接着如果我要有这种金属反光效果的话，哦，来，我们来编辑这颗绿色。首先颜色的话，我要同色嘛，同色的话大概是这样吧。但是它现在看起来是塑胶的感觉哈，塑胶的感觉，没有那种金属反光的感觉。我们如果要金属反光的感觉的话，先到 reflectance 这里啊。你说这个检视吗？我之后再跟你们说。然后先到 reflectance 这里，然后我们不调这边的数值哈，我们在这边上面有一个 add 添加，你先不要管，反正你就是记住，我要金属反光效果，我到 reflectance 这里到 add 增加，点它，然后你就找一个叫 ggx 的，点下去。它就有这种反光效果了。它现在是黑色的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我的环境都是黑的，所以对它来讲，它反光就是反黑的，这样子。那如果我先给它一个环境的话，它就会反那个环境的光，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先给一个，来，注意哦，这个新的哈，我们到 Flow 这里，按住不放，这里有一个 Physical Sky 物理天空，我们新增一个物理天空，点下去。这样子它就有一个天空了，然后它现在反光反的就是这个天空，哦，所以它就有这种金属反光效果。那我要同色嘛，我要同的颜色，选这个 layer， 这个 layer 就是我们刚刚新增的 ggx， 哦，我把它命名好了，这样比较看得懂，就是我们刚刚新增的 ggx， 哦，然后到下面这里有个 layer color， 它现在是白色，对不对？我们换一下，换成铜的颜色，红一点吧。好，它这样子就会有这种铜的反光哦，还是差很多哦。这个要到咖啡哦，我看一下。
好像太红了，绿色。哦，这个有的调了，先不纠结这个，好啦，大概假设是这样了哈。然后这边可以去调整它的参数，这里有一个 roughness， 就是它的，你看你是要那个叫什么消光金属，还是说完全反光金属？哦，这个可以调。你看这个反射的地方，你就看得出来了。如果我把它模糊度增高的话，它就是比较糊的消光的哈。然后这边都可以调，强度啊什么都可以去调看看。所以我现在有这个金属色，我先有了，然后我来看一下哦。我把闹钟关掉了。我们这个钟的面是白色嘛，吼，所以我再创一个白色，然后丢给这个钟的面，好，丢到这个桶了。如果不好指定的话，我们来找哦，这个，好，这样就白色了哦。然后这个指针黑色，所以找到指针的地方，指针是 hour 跟 minute， 它们两个。那你可以从这里拖，或者说已经有被指定的材质球的后面的标签，你也可以复制，按住 Ctrl 拖就复制了。哦，那这样子我们就简单的把这个闹钟指定上去了。材质球就是这样用，哦，练习看看。